手上这个是一个小伙伴发过来的一台14 Pro Max， 它的屏幕是已经漏液，还有出一条线了，包括它的触摸功能都是没有反应了，整个屏幕可以说废了。本来这种机器寄过来维修的话，一般都是要进入系统，然后测试一下功能，省得维修之后这些面容啊之类的，用不了的话，那就不知道责任怎么去判定。但是因为它这个屏幕是已经失灵了，所以我们也就测不了。可以看到它这个屏幕是摔得比较严重哦，整个支架都是已经脱掉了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把屏幕卸下来，然后到市场给大家重新买一个屏幕。这个是一个原装的拆机屏幕，市场现在也有很多14 Pro Max 它的这种国产屏，也就是网上说的那种 FOG。其实如果预算足够的话，不是很建议用那种 FOG 哦。虽然它用的是原装屏幕的排线，新的屏幕在市场测试好之后，我们就给它拿去搬 IC。它的原装 IC 在的话，我们给它搬过去，它装上这个屏幕就不会显示这个未知部件的一个弹窗。现在有很多人拿这种 FOG 屏去装到一个机器上，然后当成这个原装机去卖给这些某鱼啊之类的这些平台的人。所以在买手机的时候要睁大眼睛，不要去贪便宜。毕竟这个原装屏幕现在还要2000出头，然后这个 FOG 屏它是1000左右。还是有一定的差价的。有时候你觉得你买的便宜，但是其实商家可能赚得更多啊。这个屏幕装上之后，我们也是要给它测试一遍，然后给它打好防水胶，就可以给它发走了。